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李凤新李组长。根据新闻报道指出，老人、小孩气喘、咳嗽、眼睛红肿痒的状况越来越严重，很多人都以为只是普通的过敏，看个医生就好。事情真的有那么简单吗？我看案情并不单纯。究竟危害我们健康的杀手是谁？我想跟我们呼吸的空气有关。外面的空气整个雾灰灰的，造成身体非常不舒服。我们在外面没有办法，但是回到家里一定要呼吸干净的空气。所以我家都是靠这台日虎智慧抗敏净化机。现在市面上的空气净化机种类是繁繁多，让我们真的很难选择其一。所以重点就在于它的滤网。各位请看，这是一般的滤网，这是日虎的滤网。日虎 HEPA 滤网并添加了纳米银离子，能够有效的抗菌，让我们的空气更干净。这是日虎活性炭滤网，各位看一下，它比一般滤网要厚，而且它的活性炭属于颗粒状，各位听到没有？这样才能有效地达到净化除臭的功效。很多人买空气清净机，其实最容易忽略日后滤网的花费，而日虎空气清净机为了让大家减少开销，不增加额外的负担，因此市场只有我们的滤网敢成本价直接回馈消费者。相信我，这台日虎智慧抗敏空气清净机绝对不会让各位失望，一台就可以达到净化、灭菌、除臭三效合一。